这可是爷爷的爷爷传下来的土方法，我们全家人从小喝到大。每到秋冬，天气干燥，喉咙难免有一些不舒服，我们家就常喝这个。你还别说，还真管用。白萝卜和雪梨相结合，没想到它们的作用还真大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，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一个大一点的雪梨，用水打湿之后，加入1小勺的食盐。食盐颗粒比较粗大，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清除掉雪梨表层的农药残留。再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给它冲洗干净。老话常说，大雪过后易上火，嗓子难免有一些不舒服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可以多吃一些雪梨。雪梨水分大，营养非常丰富，特别适合秋冬季食用。清洗干净的雪梨，我们去掉果核，给它切成小块，放在一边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上1小把的枸杞。枸杞在晾晒的过程中，它的褶皱里有很多的灰尘。加入1小勺的淀粉，可以把枸杞清洗得非常干净。彻底清洗干净之后，给它控水捞出，放在盘中备用。再来1小把清洗干净的百合，倒入温水给它浸泡一下。接下来准备上4粒川贝，不用太多哦，给它捣碎一些，可以更好的发挥出它的功效。捣成像这样子就可以啦。越是干燥的季节，我们越是要吃一些白色的食物。霜降过后的白萝卜特别的水嫩，还有一丝的清甜。白萝卜去皮之后，吃掉头尾两端，对半切开。下面我们借用勺子给它做成一个容器。我们挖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不要把它挖穿了。我们的白萝卜盅就做好啦。接下来我们依次往里面放入雪梨、百合，这里一定要用黄冰糖，一丢丢的川贝，最后撒上一些枸杞。所有的食材加入之后，我们依次给它加入山泉水，最后盖上我们的小盅盖。水开之后放入笼屉中，开大火计时45分钟。开始蒸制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哇，一股清香扑鼻而来，我们的川贝雪梨萝卜盅就做好啦。这里提醒大家一定要趁热吃，白萝卜含有淀粉酶、粗纤维，能够促进消化，最关键的是具有化痰止咳的功效。而雪梨富含人体所需的矿物质和维生素，它们所有的食材结合在一起，对身体非常的有益处，而且非常的好喝，老人和孩子都喜欢。喜欢的朋友一定要试试哦！点击关注，查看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们下期见。